是马上到三月三了嘛，三月三是我们广西很热闹的一个节日。然后今天呢，我姐夫跟我大姐都回来了，我嫂子她说蒸那个发糕，那个咸的，因为我们这里每次过的话都要做黑糯米还有发糕，这两个都是最经典的必备的。我这里把这个锅洗一下，嫂子马上就要来蒸发糕了。起锅烧水，把这个火烧起来。好了，我嫂子在里面扫那个线了，去看一下。今天来个不一样的，加瘦肉。我们去睡觉觉吗，宝贝？哟，怎么回事？来，有，有，有，干什么呢？躲妈妈。头菜下锅，先炒干水分。小肉肉，真的是肉肉，撩娃神器。哎呀，还是一副有办法不？三分钟，一边倒一边搅拌呗。我放开水呀，小锅，让它关了。灯装熄，天都黑了，这时间真是不等人哦。开，师傅开始了。行动了，还是有点迟。差不多的，第一层啊。这边呢？这边这一锅。这锅。两边开锅。你都没有水开起来，你怎么搞？干嘛？不能打滚都打不来。还怎么打？哎呦，这两个锅不行啊！这两个锅。这边。妈呀，我辛苦得了，这边顾不了一边，难搞哦。我一吹都着了，他搞半天都吹不起来，哎。哎呦，知道你厉害啦。服不服？就问你服不服？哼，强的不服就服你，行了没有？你看这种人，一副不服气的样子，真的是。我怎么不服？我这么服气啊！先搅拌一下，然后再放下去。做一个抖菜的吧。这个不够散，肉肉啊。OK 了。这样子。我的天啊，怎么还有那么多啊？这个要不然你这个肚子，那怎么对得起你这个肚子？这就比不完的，完的。哎，肚子还好哎。哎呀，半斤就不要说八两了，你们呢？哎呀，老大就不要说老二啦。这种叫什么千层发糕？那个皮哦，这样这样、啊。皮要皮还弱，这九个多了没到啊。你就看着师傅做就得了，师傅怎么做你就怎么跟。瞎死活！我说那师傅有时候有短路的时候啊，知道没有？要不你来的话，不是要我们自己徒弟来干嘛？都不提醒一下、啊，得走动的不？跟你讲，徒弟啊，要学走的。这不是吗？你看哪里像那个那样子，拿个扇子就扇啊。那你不是吗？你看你们辛苦啊，把你扇一下。赶紧的活，我跟你讲，我不管那么多。别说那么多了，先弄一搭上来试一下师傅的手艺先。师傅还问了，上次都已经吃过了，吃醋还吃醋，我没得吃过哦。就搅拌一起，这样好放一点。你要肉多一点吗？你喜欢吃肉多一点吗？哎呀，白白肉，白哦！老师傅已经教出高徒了。这个看着外婆披这个长大的，你以为开玩笑？你看，嘿嘿嘿，干嘛干嘛干嘛，还没结束呢。休息一下，有点喘，太久没锻炼了，都说，对，天哪，慢慢来，一边看夜景。什么夜景？星星都没有一个啊。来点米，点米的，不点米啊！哎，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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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好了，去了。一口烤肉，那就这样吧，咱们。你看，为了明天的三月三，我们全家都在加班工作合作。这个点呢，才想起还没喂完。亮不？好香哦！我们在这边，不管是酒席还是办什么事，都必须要有够肉。够肉是我们广西的一道名菜。过节了，快点过来哈，吃够肉哦。满了，准备差不多了，应该差不多最后一层了。这个，等它蒸完这一层，一会就可以起锅了。你让我满意，我就我表姐干嘛了？表姐啊，拿这个来干嘛？表姐，三点点的。三点点的不？你看表姐好好不？哦哟，而且表姐好爱你的不？你看，能干，表姐能干。阿妹，你这个档次也没谁了，一个喂，一个哄，一个擦。我是睡着了，大哥，我睡觉了。我是最高级人员，你看，肉跟豆菜那边是纯肉，两种不一样的味道。可以哦。好香，这个也好了。安德，你来了。哎呀，现在不咋不怎么这些。来，俺奶奶没有呢，转了的烂了个。